新闻消息，咱来关心哦，全台湾有超过20万人是得到困眠呼吸中止症，其中有一半是50岁左右的中年男性。台北研究发现，若困的时阵讲了较大声的患者，感染肺炎的风险哦，是比一般人搁悬19%到32%。困的时阵，若是会寒，若是困伫咧边的人困无好，也会影响家己的健康。伫国内就有一项上新的研究发现。寒了正大声的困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感染到肺炎的风险是比一般人悬出19%到32%。全世界第一遍发现困眠呼吸中止症是肺炎的危险因素之一。睡觉的时候很容易吸不到气，然后就会想要用力吸一口气，气道打开，然后气就吸进来，但是常常也会把他口水也吸进来，所以会比较容易有呛到的情形，长期会有睡不好的情形。他睡不好的人免疫力会比较差，有可能会让他比较容易感染到肺炎。医生讲，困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有8成是甲大口有关系，主要是以50岁左右的中年人是较后着，会因为呼吸道塌掉的，困的时阵喙就会开来喘气，互喙瘰流入去气管内面，使细菌走入去肺部，并发着肺炎。也因为长期困无好，免疫力会变歹，进一步互感染肺炎的风险提悬。整个咽喉肌肉放松之后，你又往后，我们躺着睡。整个肌肉会往后压，整个咽喉的气道就会缩小狭窄。这时候就是有可能会在吸气的时候，整个气道狭窄，就会让气流吸不进去。医生提醒讲，若是有好到下颌较低的人，或者是家族史的民众，爱特别注意讲是毋是有困眠呼吸中止症。若是出现伫日时时阵爱困，注意力未集中，而且常常有困的时阵寒的困扰，上好也是去找医生做检查，抑个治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